好无聊哦。活该！不要再笑了啦！你懂这个叫什么吗？什么？趾高气昂。小朋友，你知道趾高气昂字面上的意思，说走路的时候脚抬得很高，神气十足，形容骄傲自满、得意忘形的样子。OK， 以后不敢了。好了好了，你也得到教训了，你就来用这个成语来造个句。好。自从小胖考了全班第一，总是趾高气昂，不停炫耀。不错，用的不错。或者是得意的时候不应该趾高气昂，反而要谦虚一点也可以，不然就会像这样。所以我们今天学到了趾高气昂，形容骄傲自满、得意忘形的样子。对，所以小朋友记得做人不要太骄傲，记得谦虚哦。哇，讲华语运动已经40年了，讲华语我也可以。所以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假如喜欢的话记得按赞、分享跟订阅哦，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们是怎么记得这个成语的。对，我是小胖哥哥，我是瑞珊，拜拜。